上星期情人节嗰日，港岛半山列堤顿道嘅圣士堤反女子中学发生咗一宗小风波。当日朝头早，学校如常集会，老师点名嘅时候咧，发现有个同学明明翻咗学校，但系就喺集会嘅时候咧唔见咗影，于是四围揾佢，最后就喺学校三楼嘅女厕嗰度揾到。当时这个女生已经爬了出窗台那里危坐，生命攸关，学校就立刻报警处理。正如好像一切的企跳个案，警员、消防员立刻奉命到场，经过了接近两个钟的游说，女孩子终于返回去安全的位置，并且由救护车送去医院。因为事件顺利解决了，也都因为媒体有个潜规则，就是尽量低调处理自杀的新闻，以免引起社会的模仿风气。所以这一段的消息呢，只是占报章一个不起眼的小角落。但是学界的朋友呢，就告诉我当中一个不为人知的大问题。先问大家，如果你打999，你会预计接报来的是军装警察呢，还是说便衣警呢？答案很简单，当然是军装警察呢。事发当日是学校主动报警求助的，救人是争分夺秒的。我相信警方的调度应该就是找距离现场最近的巡警或者是警车赶到现场。当日第一时间接报到场的是两位军装警员和一名便衣探员。他们一入校门，师生正准备向执法者讲解的情况，忽然间校长就走出来阻止，语带不善地将两个军装警员赶出校门。校长说他们学校是绝对不容许有着警察制服的人入里面，只能够给便衣警员进入去学校处理事件。一个女学生正在三楼的窗台危坐，而校长的关注点竟然放在警察制服的身上，实在令人莫名其妙。救人如救火，那位便衣探员唯有自己一个人入了校园。因为企跳的女生是身处女厕之内，而便衣警察是个男性，感觉好像不太方便，于是他就再召唤女警到场支援。而赶来的女警亦都是个军装，校长又坚持不让她入去。由于情况紧急，其他人就建议了，不如借件外套给个女警着，遮住件制服就不觉。校长还郑重地要求女警要将外套的拉链拉到上顶口，不准露出警察制服，这样才让这个女警进入校园和这个企跳的女生对话。尽管这个时候其实学校里面已经遍布了着住制服的消防员在这里为营救做准备，但着制服的警察呢，就一个都不让踏入校园。如果女生企跳的原因是跟警察有关，跟警队的制服有关，那校长的反应呢，尚算情有可原。问题是，原来女生情绪不稳是源于学业和家庭问题，跟警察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样校长对警察制服的激烈反应明显是个人的喜恶了。今日的香港好奇怪，口里面说支持法治的人呢，但就自己经常制造很多法外之地，喐啲就话呢度系私人地方，警察唔入得。但遇到危险嘅时候咧，就要警察随传随到，24小时守护，非常之精神分裂啊！今次明明系学校主动报警求助，警察嚟咗啦，校长又将执法者拒诸门外。咁到底学生嘅生命重要，定话校长嘅政治颜色重要呢？列堤顿道的圣士堤反女子中学是一间百年名校，出过杰出校友，譬如全国人大常委范徐丽泰、行政会议召集人叶刘淑仪。如果要论颜色，那校长是不是要将这些校友都列为被拒诸校门之列？老师除了直接传授知识，身教也是很重要的一环。当全校的师生看到校长将军装警察一手拦于门外，想请问这个将会为全校的学生带来什么样的新教呢？